OK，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这款新产品啊，K-6S 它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操作啊，包括它的一些玩法呀、接线啊、功能支持，包括接口啊，咱们来简单的看一下啊，先看一下背面，背面咱们可以看得到，这边是一个48伏的一个幻象电源开关啊，对应的它是控制哪里？控制这里。是接大振膜的电容麦的。如果说你这里接了大振膜的电容麦的话，你这个48伏的那个电源开关必须要打开。如果说不打开的话，就可能会遇到什么情况？就可能会遇到就是说没有声音啊，还有那个音量特别小这样的情况。这边是一个5伏2安的一个供电的一个接口这款产品相比上一代它的产品还是有所升级，有很多升级的地方的。然后你看它现在是这种圆头的，是很稳定的，怎么动都很稳定的。上一代产品的话，它是这种安卓的这种接口，它可能会出现什么情况？可能就是说在你移动的过程中，它可能会出现说接触不良这种情况。然后咱们来看一下，这边是线路输入1、线路输入2，这两个接口是干嘛的？这两个接口就是用来接这种外部的音频设备，比如说 MP3手机音频就是伴奏手机之类的往里面输入音乐的。这边是个乐器输入线路输出，线路输出的话就是把这个声卡的这个音频进行外部的一个传输，就是线路输出。你可以接到哪里？接到一些比如说这种转换器上面，再从转换器上面进行直播的这种。一般的声卡都有这个功能，线路输入或者是线路输出。然后这个 TF 卡是用来自定义那个背景自定义音效还有音乐的。U 盘也是一样这边的一个 USB 跟电脑进行连接 USB 3.0一个接口然后这边是一个 XBDI，这两个接口是干嘛？这两个接口是用来直播的。为什么你可能很多朋友说，怎么这种接口没有见过？这种2.5的这种好像没有见过，这是用来直播的吗？对，我告诉你，这就是用来直播的。因为之前它的这个接口的功能是什么呢？就是像传统的声卡，很多声卡它其实就是这个接口，大家应该都熟悉，都是用这种接口来直播的。那么这种接口有什么弊端呢？它可能就是说你用久了以后可能会出现直播过程中连接不稳定或者是断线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做直播最重要就是稳定。所以说，也就是说这两个接口就代替了这种接口，而且进行了拓展，它可以同时支持两部同时直播。这边是一个48伏的环形电源，这边是一个动圈麦克风的接口。咱们看一下侧面。侧面的话，这边是一个话筒的一个音量旋钮，它是调节哪里？调节就是说你的动圈麦的一个音量。然后这边是一个麦克风的音量，麦克风音量主要是调节哪里？调节你的那个电容麦的一个音量比如说我调一下，喂，能听到我说吗？喂，能听到我说吗？对不对？这是用来调节这个电容麦的一个音量。这边是一个电容麦克风，我现在接的就是一个手持的一个电容麦克风的一个接口。这边是耳麦，耳麦是用来接那种头戴式的那种耳麦带麦克风的那种。耳机用来接那种这种头戴式的这种耳机，然后配备一个这种的6.5的一个接头就可以了。那我们再看一下，这边是个监听的音量，监听音量就是说不影响实际直播的效果，是自己听到实际自己本地监听到的一个音量。耳塞用来可以接各种入耳式耳塞，苹果耳机等等等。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面板这个颜色还是很好看的，红色，然后磨砂的一个质感，包括正面的一个面板钢琴烤漆的一个效果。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面板左上角是一个那个型号，
然后呢，最上面一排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功能？我一个的介绍一下。第一个，音乐音量。音乐音量是干什么的？音乐音量就是用来你直播的过程中，就是说，你电脑上面播放音乐，控制你电脑上面音乐音量的一个大小。怎么去调节呢？就是点击这个按键，看到没有？它会闪烁，闪烁这里会有1到12，你根据自己需要，就是从小到大你需要多大的音量啊，就调到多大的音量。一般就情况下就调到8左右，或者是10左右都可以的，不要太大，也不要太小，自己去试一下就差不多了，就了解了。这边是一个录音的音量，录音音量是干什么？录音音量就是说，你在直播，可能是边直播边录制，或者在做视频的时候，你想它录制的一个音频的一个音量的一个大小，这里是录制，也是一样，同样点击它会闪烁，设置好以后再点击一下就 OK。然后这边是一个降噪门线，也是一样。然后这边是一个混响的一个强度。混响强度是什么意思的？混响强度它主要就是调节你混响种类的一个混响的一个强度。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混响的一个音量。混响音量呢，就主要调节这个混响种类的一个混响的一个音量。然后这边是一个话筒均衡，话筒均衡是什么意思呢？话筒均衡它主要就是调节的你麦克风的一个均衡的一个类型，比如说明亮效果什么人声增强这种我测试一下吧，点击一下，再闪灯，然后咱们从1到12听一下有什么区别。现在是1，喂，能听到我说话吗？喂，现在是2，现在是3，现在是4，现在是5，现在是6，现在是7，现在是8。也就是说，每个人的声线不一样，所以说你要根据自己的一个声线自己去了解一下，去调节一下，找到一个合适自己的效果。设置完以后，点击一下就 OK， 自动保存。闪避种类，闪避种类它是什么意思？它有几种，就是说，也就是闪避的一个效果的一个强烈的一个效果吧。我播放一段音乐，听一下，好吧？对，现在已经在开始播放音乐了，让我们来看一下，试一下这个闪避效果，它是怎么玩的，好吧？咱们点击一下，然后闪避效果1。这里的闪避就是说有2种模式，不是说你这里选择的闪避以后，它就会自动闪避。你现在用的是电脑，所以说你一定要打开电脑闪避。电脑闪避在哪里？电脑闪避在右下角。也就是说，你必须要把这个电脑闪避打开，然后有手动闪避，还有自动闪避。我们试一下，自动闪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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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对不对？我一说话的话，它会自动音乐变小。还有一个是手动闪避，手动闪避就是我不操作它，它就不会有效果。按一下，一直按着，长按，对不对？对不对？然后我们再切换一下，再试一下闪避效果，闪避效果5。喂，能听到我说话吗？喂，咱们试一下自动闪避，对不对？我一说话，这就是闪避的一个效果的一个强烈。
就根据自己需要啊，你的直播类型啊，你的你想怎么样去闪避都可以的。这是自动闪避，也可以手动闪避。比如说，我到某个环节在互动，我不想要音乐了，我直接长按一下，对不对？说完了以后继续播放。然后这个闪避的话，根据情况吧，根据情况去选择它的对应的一个强度啊，1到12的一个强度。然后最后一个是一个播放音量。播放音量就是什么意思呢？播放音量它是控制的是哪里的？播放音量它是控制的你的那个 U 盘 TF 卡里面，就是说自定义那个音效啊、音乐啊，它的一个音量的一个大小，所以说不要搞混了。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下面一个混响种类，还有这个变音种类。其中这个混响种类它是怎么玩的？变音种类又是怎么玩的？啊，包括这个什么一键电音、一键变音，它又是怎么操作的？啊，我先试一下各种效果的，它一个是基本的一个效果，好吧？现在我用的是聊天模式，咱们要用这个音效啊，切换到唱歌模式。喂，这是一个原声，试下不行，喂，能听到我说吗？喂喂 ，KTV， 每种效果都不一样的。练歌房，主持，连麦，录音棚，喊麦，根据自己的爱好吧，然后去选择对应的自己一个效果。喂喂喂，也就是说你怎么去选择这个效果，不是说这样按这样直接按，这是不行的。这是这个灯没有亮的状态下，你这样按，它是其实是下面的这个特效，自定义的一个特效啊。最开始初始的是这些特效，我们尝试一下。可惜不是你。对不对？啊，那你说怎么样去切换这个混响的一个种类呢？也就是说，你必须要因为它这个按键是组合的，你必须要按一下，它这里灯亮了以后再去进行选择，这样才有效果，对不对？那么选好以后就 OK 了啊，咱们还是切换回来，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变音种类。变音种类又是怎么玩的？它也是一样，它也是一个组合的一个玩法。你如果说你想变音的话，你变什么男生、女生、机器人啊，你这样按是不行的，你知道吗？你必须要去，也是一样，先长按，看到这显示一个男生，提前你还是要把这个变声打开的，对不对？你不打开的话，还是一样的，必须要打开的。然后怎么去选择呢？这样。喂，能听到我说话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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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话，听到我说话吗？喂，能听到我说话吗？对不对？就是这样调节的。然后我不要这个变音效果了，取消掉就 OK 了，还是很简单的。然后咱们再来说一下这个变音啊，变音是怎么去一键变音，好吧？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想变音的话，那就提前，也就是说这个你必须要打开，对，打开以后呢，我可以进行选择一键变音，对，按一下取消了，或者这样的，这样的，这样的。也就是说，在直播的过程中，我可以一键变音，怎么样一键变音？就是说我不用打开这个了，我就提前我选好了一个效果，对不对？啊，一个变音的一个效果。我直播过程我可能一句两句需要去变音，我就长按一下就可以变音了，对不对？然后你点的这个的话，它就是
相当于自动的一个变音呢，就不用去按它了，它一直在变音的一个状态，把它关掉，一键变音，一键变音，再切换一个效果，换一个切换一个男声，切换一个这个机器人版，好吧？一键变音。喂，能听到我说话吗？能听到我说话吗？能听到我说话吗？能听到我说吗？能听到我说话吗？对不对？还是很简单的，使用的效果也是很不错的。然后咱们看一下这边左边一个电音和这个一键变音，它是怎么变的嘞？也是一样的。喂，能听到我说话吗？喂喂喂喂喂，能听到我说话吗？那个这变音的话，它也是那个电音啊，电音它是怎么去玩的？看到没有？上面有12个电音基调。一般的玩这个电音的话，一般的玩这个电音啊，电音它都是用来唱歌比较多，所以说你怎么去玩好这个电音，把这个电音的效果最大化呢？也就是你每唱一首歌，就是你要去查一下这首歌的电音基调是多少，然后对应的上面去调节这样的效果就会很匹配。也是一样的，电音的一个状态，我选择一个6吧。唱歌效果才有效果，唱歌才能听得出来，聊天模式听不出来的，对不对？然后我也可以一键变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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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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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不是？然后再来看一下这个，往下面看，这里是快捷音效、快捷音乐这两个又是怎么去设置的嘞？如果说平时你去按这个的话，它会这个什么样的提示？你比如说你按它，请插入 TF 卡，它会提示你请插入 TF 卡，就是你去按这任何一个按键，请插入 TF 卡，系统里面就本地监听它会提醒你插入TF 卡。那么这一排是怎么去设置的嘞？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用手机给大家看一下，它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设置的一个流程，大概的一个方式。没有 TF 卡与这个 U 盘的一个使用，就是接入的这个识别的一个规则同时接入的话，默认的就是 TF 卡的一个内容。如果说需要播放 U 盘的一个内容，请单独的插入一个 U 盘，或者将 TF 卡拔出然后呢，它怎么去玩好？它会有一个命名的一个规则，就快捷音效文件夹必须命名为01，快捷音乐文件夹必须命名为02，普通播放的音乐应该在03，然后呢，03文件夹可以建2级目录，目录和文件名没有特殊的要求。让咱们往下看，可以尝试一下。然后01是快捷音效，02是快捷音乐，03是普通音乐。文件的类的一个音乐的名称前必须要加上001到008，就对应的这个这里1、2、3、4、5、6、7、8，看到没有？下面1、2、3、4、5、6、7、8，这都是自定义的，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好吧？然后咱们再往这里看，还有一个功能是什么功能呢？就是说自定义这个，有的说我这个特效你听啊，这都是啥特效，对不对？有可能说你这特效都是啥呀？你这特效，对不对？你这特效都是啥呀？我根本不需要，我可不可以换一个？我告诉你可以怎么换？怎么去换呢？就是说你看一下这里有个区域。这上面有什么上一首、下一首，对不对？还有什么单曲循环？那怎么去设置嘞？很简单，我给大家操作一下，你看一下啊，这样看得清楚一点。看到没有？这里有个单曲循环，咱们就是说，长按它，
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你长按了以后，这里灯会闪，就是本地监听它系统会提示你进入辅助音效的一个设置模式。怎么去设置嘞？看到没有？这里上一曲、下一曲，咱们听一下。对，这个笑声怎么感觉可以的话，直接按1，设置成功，它会提示设置成功，然后短按退出辅助音效设置模式，退出辅助音效的一个设置模式，对不对？然后我们再来设置一下2，还是长按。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咱们听一下有没有好听的？有。好，设置到2，点错了。设置成功，设置成功。退出辅助音效设置模式。再设置一下3，长按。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咱们听一下。咱们都设置笑声。设置成功，设置成功。退出辅助音效设置模式。咱们再长按，再设置一个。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找一个好听的。女生的笑声，把它调到。设置成功。设置成功，然后退出辅助音效设置模式。OK， 然后呢，咱们再来听一下，就是说刚刚咱们设置的这个效果，对不对？刚刚说不好听的，现在听一下，对不对？然后你又就是说，有可能说有的音效就是说特效可能过于比较长，就是说我可能播放一点点，我就想，暂停怎么去播放？你比如说开始笑，对不对？再按一下，它就没有了，也可以让它播放完。第2个，第3个，第4个，对不对？这个声音还是很好听的，很简单的，大家可以多去尝试一下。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这边的这个区域的6个按键是什么意思？音乐就是说一个工作的一个模式，音乐模式就是大家听音乐的时候，就是没有聊天效果，没有唱歌效果啊，是不是？就听音乐，纯听音乐的一个效果。然后这边是聊天就是我现在所用的一个效果，就是干声聊天的一个效果。唱歌你唱歌的话，你就可以用这些音效种类，然后唱歌啊什么的。是换到聊天模式吧。下面是个监听静音，监听静音的话就是按一下，就是我不影响直播的效果，就是说我本地听不到，我本地的耳机听不到自己的声音的，知道吧？立体声混音什么意思？就是说你必须要打开，你不打开的话，可能就是说也就是说大家所说的这种什么裸唱啊什么的。什么叫裸唱啊？就是说就这样我自己唱得很嗨，但是观众只能听到你那个麦克风的声音，听不到你这个背景音乐。所以说你必须要把这个立体声打开，混合到一起，同时输出。这边是一个话筒静音，就是说可能在有一些比如说接个电话呀，我在直播的过程中电话来了，我接个电话就是不方便去说的话，那我就直接点一下这个话筒静音对不对？我刚说了一段话，你绝对听不到我在说啥，是不是？OK。这边最后一个是一个什么？是一个输入闪避、电脑闪避、自动闪避、手动闪避，这个还是很好区分的啊。输入闪避它是代表什么意思呢？也就是代表你的外部的一个音频设备进去的闪避，就是说我点了这个输入闪避，那我现在在用电脑播放音乐的话，就没法闪避。我无论是自动闪避还是手动闪避，无效的。它是控制哪里的？它是控制那个你外部的，比如说伴奏手机啊、MP3 这些音频输入的，控制这个闪避的，对不对？所以它会有电脑闪避和输入的一个闪避一个区分。电脑闪避刚演示过了，就是一个电脑的一个背景音乐的一个闪避，对不对？很简单的。然后这边是个自动闪避手动闪避。手动闪避的就是说长按闪避，长按闪避；自动闪避的就是说选好闪避效果它会自动打开，自动这样唱，它会自动闪避。然后咱们看一下这边介绍了基本的功能都介绍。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直播的一个玩法，怎么样去连线，有多少种，就是说连接的方式。我们看一下啊。首先呢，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一个电脑直播。
就是说最常见的就是说一个电脑直播的一个场景，我该怎么样去连线，怎么样去进行直播，对不对？这个后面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它的一个简单的原理，给大家切换一下画面，等一下。看到没有？这个就是简单的一个电脑的一个连接方式，就是连好基本的一个监听的一个耳麦然后就是还有一个麦克风，对不对？然后 USB 连接电脑 ，USB 连接电脑以后，电脑会识别到这台设备 K-X6S， 然后呢去到电脑的一个系统设置再进行直播。这个后面的话再给大家录一段那个录屏，大家看一下，就是基本的一个设置，基本的电脑第三方软件怎么进行直播，怎么设置，对不对？OK， 然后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说这个电脑端直播也就是说你用声卡用电脑端这种第三方的直播软件电脑直播怎么去设置音频方面然后咱们第一步是需要设置的，第一步是连接到电脑以后就是把那个声卡的 USB 连接到笔记本还是或者是你的台式机都可以右下角一个小喇叭图标，如果是你微音器系统这里音量控制选项，这里看得到，现在控制的是咱们的这个声卡设备确定，然后还需要调来就是说播放设备这里，看到没？这里也有音频波动的，也就是说第一次设置的话，你要把它设置成默认。假如说我这个是 K-X6S， 这里会设为默认就 OK 我现在已经是设为默认的然后还有这个播放设备、录制设备也是一样，设为默认我这已经设置了，然后就确定这就是基本上已经设置好了然后就是说，你说我想去熊猫我想去什么推流各大平台进行推流直播，还有什么酷狗这些怎么去直播，还有什么六间房什么各种各样的都可以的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去设置，比如说熊猫吧。像这种它基本都有一个音频的设置，它是必备一个音频设置的这种第三方软件，看到没有？都可以找到系统设置里面，看到没有？都会有这个选项，对不对？咱们设置好就 OK。比如说常见 OBS 吧，这种也是一样，必备的一个，看到没有？都可以看到 K-X6S， 选择对应的设备就 OK 了。比如说咱们的酷狗酷狗直播也是一样，设置看到没有？也是有音频设置然后咱们就拿酷狗做个例子吧，怎么去设置输入设备 OK， 喂，看到没有？有没有音频波动，对不对？这就是 OK 的。然后测试这个输出设备是不是正常，测试一下。OK， 然后就应用确定，然后打开摄像头进行直播就 OK 了，就这么简单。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其他的方式。这种方式就是用来就是单手机的一个直播，就是说我可能就只要一台手机直播，对不对？我用电脑去输入音乐，我怎么去直播，怎么去连接现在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种方式，最常见的方式，很简单的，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我切换一下画面现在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最简单的玩法，就是说单手机怎么去进行一个直播，然后看一下，也就是首先我们的要连接什么？首先咱们的电源要连接好这根线是跟那个电脑 USB 进行连接的，对不对？然后这边麦克风需要，监听耳机需要，对不对？
然后咱们要用到什么呢？咱们要用到这两个接口 ，XPDI 的这个接口进行直播。然后咱们来拿一根线材，然后连接到这个 AB 都可以。然后另一端它是一个什么样？另一端它是一个3.5的这样的一个音频的一个接口，它是连什么？你可以连苹果手机，也可以连安卓手机，对不对？都可以的。我们找一部手机试一下。你比如说这种安卓手机 Type-C 接口的吧，小米8。然后你会发现这个接口它没有3.5的音频怎么办？像这种它都有个标配的一个那个转接头，看到没有？这种转接头转3.5音频的，咱们接上，然后跟手机进行连接。然后这边手机，然后打开相应的 APP 呀，然后就可以进行直播了。我们来录一段看一下效果，好吧？咱们看一下这边传到上去的一个效果怎么样？我们用电脑播放音乐，我们先切换一个效果，切换一个唱歌的一个效果，好吧？混响种类选一个适合自己声线的一个混响种类。喂，一个效果，录音棚，喂，然后咱们找一个背景音乐。喂，能听到我说吗？喂。咱们手机来录制一段。人间袅袅炊烟，和风花雪月浪漫，是情人多半淡点，爱恨情仇的好看，又让你痛不欲生，又让你沉醉装疯，总有天多太顽固，直到哭着笑才懂欲问青天，这人生有几何？把这去日苦多，往事讨一杯相思喝。倘若这回忆还像曾经执着，随便录一段，然后咱们来听一下这个效果，怎么听呢？咱们还是用线路，换根线听一下。咱们用3.5音频线接上去听一下，刚刚也就是说录制的效果，实际上它就是一个直播的一个效果。给大家看一下刚刚录制的。人间袅袅炊烟，和风花雪月浪漫，是情人多半淡点，爱恨情仇的好看，又让你痛不欲生，又让你沉醉装疯，总有天多太顽固，直到哭着笑才懂欲问青天，这人生有几何？把这去日苦多，对不对？效果还是很不错的。这就是单手的一个直播的一个方式。然后呢，咱们这边可以连两个，你可以连2部手机都可以的。然后这边是音频输入，你可以接2部手机都可以的。这2部手机用来输入伴奏啊，
之类的，希望的聊天效果。然后就是说，咱们看一下另外的直播方式，咱们看一下，这是单手机直播。还有就是说比较常见的是什么直播呢？就是这种双手机直播啊，一个用来伴奏啊，一个用来直播啊，就是说不想用这个电脑的一个音乐啊，都可以的。用这个伴奏，我们来试一下，用台手机来输入伴奏。这边还是连这个 XPDI。然后连接咱们的直播手机，然后伴奏，线头输入，咱们找一个伴奏手机。找个音乐， Hello， 酷狗。然后咱们来随便录一段，好吧？然后这首歌不会唱，然后就是简单的录一段，听一下效果，好吧？这种直播方式，用这个手机进入咱们的线头输入，然后这边 XPDI 连接咱们的一个直播手机，咱们就简单的说两句，好吧？意思一下，听一下效果 ，O 不 OK？咱们停止，然后咱们来听一下本地的一个效果，切换一下。咱们就简单的说两句，好吧？意思一下，听一下效果 ，O 不 OK？ 对吧？效果还是很棒的。这就是也是比较常见的一个双手机的一个直播的方式。还有的人说你这个 XPDI 出来的是3.5音频的，对不对？你是用来接那个安卓通过转接头，那我那个手机啊，有的有3.5的就可以，对不对？那么有的没有这个3.5的，这怎么去直播？你比如说新款的苹果，对不对？那也是一样，新款苹果它取消了3.5的一个音频的一个接口，你可以配那个官方一个原装的一个转接头，也是一样的进行直播。还有就是一些像以前的一些机型，它机身也是有苹果的，也是有那个3.5音频接口，你可以直接接上去进行直播，对不对？然后呢，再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看一下。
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3手机直播啊，其实也是一样的。这边 XBDI 可以接2路，啊，2个直播。你可以用电脑输入伴奏，也可以用线路输入进行输入伴奏，都可以的。然后呢，我要给大家就是说，介绍，一个特别好的一个直播的一个方式，什么方式？就通过这个 USB 这个接口，这个数据这个接口，用 OTG 线材进行直播，这个音质就是无损输出的，效果真的很到位的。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去进行直播。那么现在这条就是连接电脑线，咱们就直接拔掉了，好吧？ OK， 最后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另外的直播方式，是我非常推荐的一种方式，是通过什么方式？就是大家看一下，通过这个 OTG 转接线连接那个苹果或者安卓进行直播。为什么我推荐这种方式呢？是因为这种方式它可以有几点，第一点，它可以无损音质输出，而且走的是数字接口，音质非常的棒啊。然后还有第二点，它可以边直播边充电，你知道吗？边直播边充电，而是非常的稳定啊。然后给大家演示一下，就是说怎么样连接啊，怎么样操作，好吧？然后给大家展示一下，就是说我想苹果直播啊，用苹果走这个接口该怎么直播，好吧？首先我们要准备什么？首先我们要准备一台苹果手机，对不对？OK， 一台苹果手机，然后还需要什么？还需要一个伴奏手机啊，就是说用这边线路输入用来输音乐的啊，再来一台伴奏手机，然后还需要什么？还需要一根3.5的一个音频线给伴奏手机往里面输入音乐，对不对？3.5的一个音频线，还需要什么？还需要一根就是说，苹果的 OTG 的一个线材。OK， 大家看一下这个苹果 OTG 线材，它有三个接口，分别是什么意思呢？这一个啊，这个就是对应的接到这个 USB 接口，然后还有一个这种2.0的 USB， 它是接什么？它是接电源的，供电的啊，它可以给声卡供电，也可以给手机充电，它是这个功能。然后这个就是苹果的一个接口，好吧？然后咱们来连线一下，首先咱们把这一段连接到 USB。然后，这个 USB 2.0是用来干嘛的？充电的，咱们给它接上那个外接的一个电源，好吧？就普通的手机充电头就 OK。然后这一端的话就连接直播手机了，好吧？咱们连上苹果。然后伴奏手机用3.5的音频线输入音乐。然后另外一端连接到哪里？另外一端连接到它的一个线路输入，1、2都可以。然后这个时候咱们的伴奏手机就可以输入音乐了，啊，播放音乐。然后这个时候呢，咱们的一个直播手机就会正常的会显示一个充电的一个状态，啊，然后就可以进行打开，直播 APP 啊或者短视频啊这种进行直播了，啊，然后后面咱们补一段这个苹果手机，就是说，用来直播的或者录制的一个效果，好吧？这是一个苹果的一个连接的方式，大家可以尝试一下。
边充电边直播。OK， 我现在就是用的一个苹果的 OTG， 给大家展示一下，就苹果直播，就我现在手上这台直播手机的一个效果，好吧？然后看一下这个桌面上这一个是一个伴奏手机，用的是一个安卓的 OTG 的Type C 的一个接口的安卓，用来做伴奏手机，咱们看一下。接到后面的线头输入，然后这边有一个 OTG 是个苹果的，就是我现在手上这台用来直播的咱们看一下，随便唱一段，看一下音效，好吧？真的是很棒的啊！咱们切换一下效果。唱歌效果。随便唱一段啊，这是苹果的一个 OTG 出来的一个无损的一个效果。人间袅袅炊烟和风花雪月浪漫，是情人多半难点，爱恨情仇的好看，又让你痛不欲生，又让你沉醉装疯，手有点头来环顾，直到笑着笑才懂欲问今天，这人生有几何，怕这去日苦多，往事讨一杯相思喝。大概就这样演示一下，然后这就是一个实际的一个直播的效果了，然后效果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棒啊！大家可以尝试一下用这种方式，然后边直播边充电，而且是无损输出，好吧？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安卓的。同样的，咱们需要安卓的，也需要一部安卓的一个手机，像这种 Type C 的比较常见。然后这边的一个音频输入咱们就还是一样的伴奏手机然后我们需要一根安卓的 OTG 线。然后一样的，这个3.0接这个 USB， 然后这个 USB 2.0咱们接电源，然后这个 Type C 接口接咱们的安卓手机。然后正常的以后它就会显示一个充电的一个状态，它可以边充电边直播。咱们看一下，在这个看到没有？这里，是一个充电的一个状态了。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是说这台伴奏手机播放音乐这台手机用来直播，它可以边充电边直播，而且效果是非常的棒。然后呢，等一下补一段这个安卓的它的一个直播的一个效果。包括它的录音的一个音质，好吧。OK， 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安卓手机通过这个 OTG 进行本地录制音频然后唱歌录制音频，然后就是直播它的一个效果。然后如果说是本地录制的话，包括苹果也好，安卓也好，我推荐大家使用这种第三方的这种录音的软件，类似这种，然后本地录制音频、唱歌的这种效果是非常棒的。然后如果说需要直播的话，咱们测试一下实际直播的效果，好吧？咱们用这台安卓的小米8使用的是 OTG， 咱们测试一下直播效果，看一下。那我可能是多情了，浊酒一杯。
我现在用的就是这个熊猫的直播，这就是个实际的直播效果，咱们看一下。然后这是连接的 OTG 的一个安卓连接的这个 Type C 啊，这个是。然后这边是一个伴奏手机，我手上这个是直播的手机。咱们切换一下音效，这个唱歌效果，随便唱几句，听一下音效，好吧？春人间袅袅炊烟，和风花雪月浪漫，是情人多半谈恋，爱恨情仇的好看，又让你痛不欲生，又让你沉醉装疯，终有天脱胎换骨，直到哭着笑才懂欲问青天。这人生有几何，怕这旭日苦多，或是讨一个相思河。倘若这回，然后就大概就演示到这里，然后就是说，大家可以多去尝试一下，就是说，或者传统的直播方式呗，咱们就试一下这个机的直播的一个方式，音质真的是不错的，无论是用来本地录音啊，还是说用来直播，效果都是非常棒的，好吧？大家可以多去尝试一下，包括使用的方式。好，今天就到这里了。然后总体来说，这一款声卡还是非常的一个强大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它这款产品呢进行了一个混响电音的一个优化，然后呢它是支持92种辅助音效你可以自定义设置的，就是之前给大家演示的这种可以自定义的在这个位置选择的。然后呢它有软件硬件，它是一个双模式，然后呢它还有这个 XPDI 的这个拓展的功能，然后支持 OTG 无损输出无损输出，音质非常的棒。然后呢它还智能降噪，这款声卡各方面都还是不错的。然后呢理论上来讲理论上讲它可以同时拓展到6台手机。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大家看一下这边 XPDI 这就是1部2部OTG 3部线度输入1线度输入2，这就4部5部，还有一个线度输出。线度输出就连接到什么？连接到那个这种好多这种直播的这种转换器，然后线度输出连接到这种转换器上面，转换器上面又可以连接一个直播手机，这就1、2、3、4、5、6当然我这里没有这么多手机去测试然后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多尝试一下，好吧？然后常见的这种直播方式OTG 也好，安卓、苹果，然后走这些 XPDI 的接口都有给大家讲解过，大家可以尝试一下，还是非常的简单的，好吧？然后咱们最后再来看一下这个机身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外观效果。这个整体的这个还是很有分量的也不容易损坏，不像说其他声卡什么摔一下就坏了，这个做工各方面的都是很棒的。OK， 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了